今天花77块钱实现冰淇淋自助，17种口味不限量畅吃啊！就随便吃个5个球就基本上回本了，真的太过瘾了。沪上自助哪家强？牛牛听尝一尝。最近我在上海又发现了一家比较离谱的自助餐啊，他们家只要77块钱就可以畅吃他们店里面的各种口味的一个冰淇淋。你如果按照他店里一个单价来算的话，可以参考一下他的大众点评，28块钱一个什么榛子味的冰淇淋，然后77块钱畅吃，相当于吃3个冰淇淋球就回本了。所以说今天咱们给大家测评一下这家店到底值不值啊！咱们出发 ，Let's go！ 这是一个没有感情的吃冰淇淋球的人。到了就是这一家，一进来就能看到这个牌子，77块钱畅吃。然后他们家是不限口味、不限时间，还不限量。现在在验券 ，OK。它这个口味是怎么选？这上面的口味是可以选的。哦，所有都有，有的没的都有。这些口味是比较全的。那我们就开始点单吧。这一个人一次是限点几份啊？口味多的也放不下，最好是3个口味。3个口味，好的。那帮我拿一个西西里开心果，再拿一个牛奶巧克力碎，一个覆盆子。这个出餐的效率非常快，一跟他说完他就开始打了。好，谢谢。哇哦，他们家店里的用餐环境，就大概目前这个情况。然后店里的话，目前就我们3个客人。来，坐我边上，爱妃。现在我已经拿好我的3个口味了。这个是牛奶巧克力碎。这个天气吃这个就一个字，冰牙。这个味道呢，就是有一些牛奶味加一些巧克力碎，口感比较好，还挺好吃的。这是小王哥带的这个秘技啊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热牛奶啊，热牛奶。哦，我最不喜欢喝的就是热牛奶。这是西西里开心果。哇，这个开心果味真的好好吃。平时我最喜欢的青柠果。好吃吗？但我觉得这个开心果好好吃啊。这个开心果强烈推荐。再来尝一下这个覆盆子，粉红色。这个一入口就酸酸的，有种像你在吃山楂的感觉。他们家是有17种口味可以畅吃，等我再换点别的口味，争取把17个口味全部吃一遍，然后排一个配红包吧。现在这3个味道就已经吃干净了。小哥，你可以再帮我拿3个味道吗？还是用一个杯子是吧？好，谢谢。又来了3个口味，开始吃这个草莓的，味道也好浓郁啊，很酸，然后后味会有一些甜味回上来，里面没有这个草莓籽的，就是口感可能差点意思。草莓的味道我感觉要比覆盆子要差一点。这小王哥还自带全麦面包，这真是装备齐全，不像我都没做功课。只有辣条是吧？对，只有魔芋爽。咱们再尝尝这个贵腐酒，这个我还真的是听都没听过。哦，它就是有一些酒的味道，然后这个酒味道我尝不出来，不知道是不是威士忌的感觉。如果喜欢这个酒的味道的话，可以推荐这一款。如果是女士或者是小孩子，或者是孕妇啊之类的，就是不能喝酒的这种，这个就不要吃了啊。再来开始吃这个榛子，榛子的味道果香味其实也很浓的，非常非常浓郁。它这个后味就有一股榛子独特的香味啊。我觉得开心果跟榛子这2款，就是它的这个后味非常浓郁，就是很香。这2款我觉得应该是排在前面的，就这2款会让你还想再吃一口。OK， 第2碗吃干净了。它这个就是凉的吃多了有点冰凉嘛，所以说我们缓一下，吃点这个魔芋爽。王师傅吃出一种涂黄油的感觉，黄油吐司。现在咱们开始续第3碗，终于能看到这桶里面的样子了，都是实打实的。我建议你再试一试，因为这个味道不是所有人都喜欢的。这是店员小哥的建议啊，尝一下。没事，我能接受，这个味道还可以，还挺香的呀，这个味道。有没有吃过那个黑松露薯片？吃过呀，就那个乐事的那个，对的，很贵的那个。对的。啊，我觉得跟那个味道应该差不多。好，谢谢。来吧，又是3款，狠狠的造。还是上次的蛋糕组合，我们这边就专门吃甜食是吧？我觉得这个费列罗也好好吃，巧克力味很浓郁。说到现在有不好吃的吗？就都挺好吃的，就是可能哪个更好吃，哪个更不好，哪个更好吃一点。这一款就是更适合喜欢吃巧克力风味的，牛奶巧克力碎，它更多的是奶味，这个就是巧克力味道非常浓郁，而且它没有苦味。最关键的是它里面是有些这个巧克力碎的。现在来吃这个黑松露味，这个说实话，你一入口，你想象中你嘴里有一块牛排，它就是黑松露牛排。
还有意大利面，黑松露意大利面。这个黑松露的也挺好吃的，风味很足。再来吃一下提拉米苏。这个提拉米苏反而有点像在吃蛋糕的感觉，好像里面有点面包坯一样的。这个味道也很好吃，但相比其他的，我觉得还是稍微逊色了一点。因为正常大家这个提拉米苏口味这个蛋糕都吃过，就味道没啥大的一个差别。现在咱们来加第4轮，刚好这3个味道是这个绿色的牌子啊，一排的。哦，这是加的焦糖。好，谢谢。喜马拉雅山结晶盐。其实我们这个自助的话就不用抢券的，不仅有给他上的，像我们店里也可以直接点的都是原价。哦，就是不用抢。对，就不用。啊，直接到店里来就行。早说呀，之前还熬个大半夜可以抢一下。因为我们店现在生意很差嘛，所以就对对是是，冬天就装作生意很忙的样子。明白明白，生意会好起来的。焦糖在上面撒，这是海盐焦糖，他说的是撒了喜马拉雅山的结晶盐。是那粉红色的盐吗？嗯，这个盐度确实可以啊。撒了一个。你干嘛？哎呦，这个味道不错，这个我也很喜欢吃，青青薄荷。青青薄荷有一种青青草原的感觉，就是你有没有路过别人割草的那种？对，就那个味道很像。哦，很清新，兰香薄荷真的是很清新，然后薄荷味道也非常好。就青柠这个酸味，就是在你入口的时候会感觉到。焙茶，这个确实有一种抹茶的感觉，但是它的苦味不是特别苦。好香的味道，不是那种抹茶的苦。对，它这个焙茶的味道很浓很浓。而且它是不加色素的，所以说它的颜色会比较难看一点。焙茶就这个颜色。对，但是抹茶有时候有的人会加色素，啊。会把它变成就搞定了。对的对的。现在来开始吃第5轮，好，谢谢。这3种颜色就非常好区分。来开始吃百香果，比较淡一点的黄色。哇，真的有一种，哇，有种在喝 COCO 的百香果奶茶一样。那个百香果双响炮，不是是吧？最那个的，你先吃一口巧克力，再吃一口柠檬，我直接叫你我去，就冰我2个可以吗？这叫甜酸两我操，酸的我真的是先抖一抖。直颤。先尝尝这个巧克力吧，先碰过一下。这个巧克力的后味要比费列罗要更浓。费列罗其实会有一些那个香味，不是特别苦，但是这个黑巧克力会更苦一些。喜欢吃苦的就直接吃黑巧克力就行了。当然，如果说你们比较能吃的，我建议你们就还是把所有味道都刷一遍，每个都很好吃，我觉得。对，就是风格不一样啊，爱好也不一样。来，再来2个柠檬。哦，酸的，就有种你在喝柠檬水，就不另外加糖。因为它这个太酸了，所以我给它混合了一下，这样就大大降低了这个酸度了。现在开始加第6波，因为它只有17个口味，所以说最后的话还能再选一个重复的口味。他们现在店里还上客人了，所以说这个里面的环境会比较小一点。前面也问过小哥，就如果说你来用餐，里面不能坐的话，也可以站在外面吃。现在来开始吃这个芒果，比百香果更黄更浓郁，味道好好，口味是偏甜的呢。前面这2个球忘了摁开始了，再给大家补一个啊，先吃这个香草，给你们看一下。就按照我刚刚评价，就是香草在这么多口味里面就比较普通了，其他的味道都是会有一些奶香，加上一些这个果香或者是巧克力啊。其实我是一个比较爱吃香草冰淇淋的人，但它在这么多口味里面就比较逊色了一点。这我又拿了这个开心果，他们家开心果我觉得还是非常好吃的。太香了。现在开始吃第8轮啊，因为前面的味道都开始吃完了，咱们开始盯着一个。帅哥，你直接给我拿一整个这个榛子的，这么大一份的榛子，说实话你在外面吃这个最起码卖你40块钱，在这里就70块钱畅吃啊。今天就真的把它当半券。给你们看一下它的这个原价啊，一个口味小杯33，2个口味中杯43，3个口味大杯53。就这家店怎么说呢？77块钱。如果说你是冰淇淋的爱好者，你就今天一天把这个1年的量吃完，就真的还是挺好吃的。如果觉得吃的有点腻，哎，配点这个小零食，哎，怎么没有广告商找我触发连招呢？又加了一个开心果，我感觉我好喜欢这个味道，觉得别的味道都不想吃，就想吃这个。感谢白桃赞助的卫龙啊，这个是因为我们河南品牌，给他勉强打个广告，整一小口。
哇，美味！帅哥，再来个费列罗，看看这质地，这么多说好吃还是有那个好吃啊！顺便回本。回本的话吃个3碗就回本。那这开玩笑吧？我觉得冰淇淋不应该吃这么多，还好吧会肚子不舒服。嗯，没事，那不会。我们已经计划好了，现在吃冰的，晚上吃热的，知道吧？上次有个人吃自助的，吃掉我们半桶有2斤。才2斤，半桶有2斤。那你给我打的这一碗3个大概多少克？ 100。就100克左右。 100，那我还没吃2斤呢，那我还得再吃2碗。也不要想着操控我们店长。没有没有。如果说某个口味吃完了，你是不是还要在现场再接着做？吃完了我肯定记得做的。我觉得你们店里的这些味道都不差，味道好没用啊，没有点创意。自助就是一个很好的创意。你像我现在十几个口味都吃了一遍了，现在我是赚了还是亏了？你按成本价来算的话，我们开心果和榛子的成本很高，那再来个开心果，就是开心果跟榛子是他从意大利老板原产地进来的。成本最贵的是开心果和榛子。谢谢。你们当天是几点营业啊？11点营业，几点结束营业？啊，那就是可以做12个小时。魔鬼。你们要是这么搞，那我们老板肯定会有限制。我给你们带来流量，标题直接写着12小时不限量。什么时候味中辣条这么辣了？最后再来一点这个柠檬味的，解辣，那个辣条太辣了。现在最后一个都已经吃完了，没有浪费啊！兄弟们，现在已经吃好出来了，今天应该吃了得有个2斤的一个冰淇淋啊，就现在肚子里面全是这个水，说实话，就吃着还是很爽的。就相比我前2天吃的那个蛋糕甜品自助啊，那个是很腻很腻，那个完全就不能说是享受了。但今天这个很享受，因为它是冰淇淋，这个奶香很足，然后吃着也不是特别腻。就你也可以自己带一些开胃的或者是那种小零食啊之类的。然后它这家店呢，就是环境是比较小一点，就可能没有办法容大概超过10个人以上，可能4到6是最合适的。然后7、8个可能就稍微已经有点挤了。这个价格是77块钱，不限量不限时可以畅吃。但我估计就咱们这个视频出来之后，它肯定会改规则，因为说不定真的有人可以从早上一直做到他晚上关门。就所以说我估计老板以后可能会改这个限时的一个情况。就我们前面在跟店员聊天的过程中，他说就是之后也会考虑涨价，因为现在天气冷，吃这个冰淇淋的比较少。但如果天气慢慢热起来了，它应该就会慢慢的去涨价了。所以说，如果你们喜欢吃这个冰淇淋的，你们可以挑一天，比如说今天天是有10几度，那偶尔吃一下还行。然后或者说自己自备一些热牛奶，或者是热的咖啡啊，或者说一些热的饮料啊，就可以趁早来打卡。等它后面涨价的话，可能这个价格越贵之后，这个性价比可能就越来越低了。就现在我觉得这个性价比还是非常高的，毕竟它这个纯手做的这个冰淇淋确实单卖的话不便宜，其他的就没有什么大的问题了啊。黑红榜的话就在评论区里面置个顶吧。那以上视频就本期的所有内容了。如果喜欢这期视频，小伙伴记得点赞关注我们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来，死渣男，拜拜一个。